Hey guys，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 Sephora 八折购物分享。这一次我感觉我像疯了一样，我买了700刀的东西，就是八折以后700刀的东西，所以我真的是，大概真的是有病吧。不过既然买了这么多，所以当然要和大家分享一下了。这次下单呢，我下了一单，两单。三单，真的是，那么在网上下的这一单呢，我除了要跟大家分享我买什么东西以外，还有我用到了一个返利网站，叫做 Go Cashback，是他们 reach out 到我，然后跟我联系，问我有没有兴趣跟他们合作做这一支视频。有几件事情跟大家说一下：一，我做这支视频，他们并没有要给我钱。二，我所有的东西都是我自己花钱买的。三，在我分享这些以后，下面会附链接给大家。就算你点了下面的链接，没有，我也没有分红，所以我只是很单纯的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那么这个视频是这样子的，你点进去以后，它就会直接给你跳转到 Sephora 上，所以其实和你直接到 Sephora 网站买东西是没有任何区别的。但与此同时呢，它会给你返利。像我网上下的这一单，一共花了大概200多刀，返利给我显示已经有返利10刀了。它的网站规定是说，返利累积到20刀就可以让你把钱取出来，这20刀就是你自己的了。那么如果你点我下面的链接呢，一般人的新注册奖励是5刀，但是你点我下面的链接，他会给你奖励10刀。如果你再买一点别的东西的话，你20刀很轻易就可以取出来了。我会在下面的那个 info box 给大家放上注册的链接，还有每个单品的单独的链接。所以你如果对我分享东西有兴趣的话，就可以直接点进去，它就会直接帮你跳转到 Sephora 的网站上了，超方便的。好，那么已经讲了超级多了，我们就进入到大家真正期待的购物分享吧。好，我一个一个来，我先从这边这个袋子开始好了。哦，来一个那个 thumbnail，拍个照。那么先从这一个袋子开始，这个袋子我买了大概，250接近300刀的东西，我就抓到哪个说哪个吧。这次买了很多很多的护肤品，还有很多很多的头发产品，特别有意思。那首先第一个呢是这个。是 Tatcha 的这个 Water Cream，我以前买过他家的小包装的旅行套装，觉得非常的好用。它有 Refreshing 和 Anti-Aging 的作用，同时呢，因为它是 Water Cream，所以涂起来你感觉不到很厚重，就很轻薄的感觉，所以特别的好。好，接下来呢，买了一个 Caudalie 的这个大葡萄喷雾，这个喷雾真的不用说了吧，每次只要打折，就会看到很多中国人冲去拿这个喷雾，有时候找不到还会问店员。所以这个喷雾就是真的只是哦，非常非常细的一个雾化的水状，非常的 refreshing，就可以让你的脸感觉瞬间补水，然后同时非常清爽。像我这种敏感皮，一不小心就会过敏，喷这个就会减缓。下一个是一个防晒霜。是 Kate Somerville 家的防晒霜，是一个防晒喷雾，有 SPF 50。喷之前呢，你就摇一摇，摇一摇以后，你就直接喷就好了。哦，这个喷雾也是给人的感觉很细。好，接下来是又是一个 moisturizer 啊，这个包装你看是一个西瓜的包装，我把它拿出来，不然反光太严重了。是叫 Glow Recipe 家的这一个西瓜的面霜，它也是超水的。我今天早上其实已经用了一下了，我可以挤出来给大家看一眼。你可以看到是非常水的一个质地，然后你就可以这样子把它涂开，整个人就非常的水润，就特别的舒适。也是我觉得很适合油皮的一款。我还买了一个香水。Dolce & Gabbana 这个 Light Blue，它是叫 Light Blue Intense，
这个绒布，这个包装超可爱的。然后这其实是一款男香，但是我一直很喜欢，所以买了这样子。除了我自己可以用的话，我也可以让男朋友拿过去用一用，这样子大家就是喷一样的味道。这个磨砂瓶子淡蓝色，然后让我喷一点到身上好了。哦，好清新，这个就是真的很清新，没有任何的花香，也没有任何的果香，就是非常非常清新清爽的一款喷雾，是我觉得男生女生都会喜欢的一个类型。我感觉我的购物分享不只是来分享，我还是来推荐呢。下一个是 Fresh 的这一个 deodorant，这是一个止汗剂，止汗剂它是 sugar roll on deodorant，所以真的就是说你把它弄开了以后，上面有一个小球，这个小球你就涂在腋下就好了。我就不给大家示范了，我已经涂了别的止汗剂。下一样是一个化妆品，是 NARS 的这一个 concealer 遮瑕膏。NARS 的这一个遮瑕膏呢，之前真的很火，它是一个。就是一个小罐子里面的，然后它颜色非常非常多。我是用这个来遮痘印的，因为我感觉它还挺顺滑、挺软的，就很适合你涂上去，然后就拍在痘上或者痘印上，就可以很好的遮住。我是觉得特别好的。我买的这个颜色其实比我的皮肤可能还稍微要深一丢丢，但是用它来遮痘印就可以特别遮得住，不会有一种你买了一个浅色的遮瑕膏，结果用来遮痘印，反倒让你的痘印啊、痘啊更加明显，这个就不会。这个袋子里的最后一个是将 Fenty Beauty 他家的那个 lip gloss 特别有名的那个，叫做。Gloss Balm Universal Lip Luminizer，就是说它对所有的人种啊，所有的肤色啊，都只有出了这一款的 Lip Balm。这个 Lip Balm 我真的是很喜欢，从我买了以后就大概一直用一直用。哦，虽然我现在嘴上没有在用，因为我提前把它装回到盒子里，为了给大家看嘛。但是我给大家试个色，哦哦哦，就特别大的一个刷头，然后你就刷上去，哎，我试色试的好烂呢，各位看到这个颜色，它是一个有一点三文鱼色的一个 lip gloss，就是上嘴的那个叫做唇釉，应该是唇釉吧，它给你涂上去以后，就是可以感觉有封唇的效果，同时还会让你感觉特别的年轻有活力，我是还蛮喜欢那种嘴巴涂的水嫩嫩的那种感觉 lip gloss 的，所以这个。非常的好看啊，它唯一的缺点就是它还蛮容易被吃掉的，所以如果你要涂它的话，就需要一直补涂。而且它有一种很甜很甜的香味，我也很喜欢。好，现在我们来讲下一袋，将，首先第一个是一个回购，是 Living Proof 他家的这个 Perfect Hair Day 的一个 shampoo，就是洗发水。我现在在用他家那个大桶的同一个类型的 shampoo 和 conditioner。我之所以多买了一个洗发水，没买护发素，是因为我每次都把洗发水先用掉，然后护发素还没用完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所以就买了一个小罐的，这样子万一洗发水又用完了，还有另外一个可以先补上。下一个是将，这个是 IGK 的干洗发喷雾。我真的之前买了一个绿色的 IGK 的，我也很喜欢，也是干洗发喷雾。这个好像是比那个更强效的，我觉得我还是非常需要的，因为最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头发可能是太热吧，所以头发就还蛮容易出油的，可能需要一个很强效的一个干洗喷雾。而且他家的干洗喷雾真的很好用，就是不会给你留头发留下那个白色的印记，而且也没有什么怪的味道，所以我很喜欢。还有两罐洗发水，是新出的。说实话，我不会读它。要我念，我应该会念成 Olaplex。算了，无所谓了，反正就是两个洗发水是新出的，我就是用来试试看。一进到 Sephora 里面，你就会看到它摆在很外面的柜子上，所以我就买来用用看。这个是 Christopher Robin。哦，等一下，Christopher Robin 难道不是维尼熊里面那个吗？就是他家那一个
这个叫什么海盐的洗头发的一个磨砂，反正这个我昨天用了一下，真的是超爽的。我之前买过一个小罐的给男朋友，然后他就说蛮好用的，我就这次买了一个大罐的，自己试了试，哇，用起来真的超爽的，就是它像那种身体磨砂膏一样。里面的这种像白糖一样的东西，你就挖一坨抹在手心里，然后加水把它揉出泡沫，上到整个头皮上，就可以揉出很丰富的那个泡沫，然后也感觉很细腻，就特别的爽。就冲掉以后，你再上一个别的护发素或者发膜就可以了。这个真的很好用。我这次其实还买了3瓶，叫什么？Nutrition Supplement，就是像维生素片那种。保健品，保健品，对，我买了3瓶保健品，都来自叫做 Hang Nutrition，是 Sephora 里面在卖的。对，Sephora 有在卖保健品，我买了这三个，分别是 Daily Cleanse，据说是祛痘的，然后 Skinny Bird，顾名思义是减肥的，旁边那个 Red Carpet 是让你皮肤头发发光的。可能有美白的功效，我就买了这么三罐。我们现在可以讲到最后这一箱了。再讲一个喷雾吧。我买了一个 Fresh 家的这个玫瑰水的喷雾，也是之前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突然看到很多 YouTuber，就是不是美妆的 YouTuber，是别的 YouTuber 在说这个喷雾。我以前也买过，但是没什么感觉，我就又买了一瓶小罐的。这个喷雾怎么说呢？就是水不能说不细，但这个喷头的力道很近很大。你如果离得很近，就会真的一道水柱喷到你脸上，所以可能要离得远一点。哦哦哦，等一下，还是一道水柱喷到我脸上。但是他说里面是很天然的玫瑰水，所以对皮肤是有镇定的功效的，所以我就买了。哈，化妆品。买了一个 Benefit 他家新出的这个叫 Brow Contour Brow，就是。它像一个原子笔一样，就是多色的那个圆珠笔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有很多个，有4个颜色在上面。然后你就这样子摁出来啊，然后换个颜色啊，摁出来换个颜色，就真的是圆珠笔那个一模一样。它有4个颜色，分别是浅棕、深棕，还有一个肤色和一个提亮色，就是让你完成整个非常精致的一个眉形。我还没有试过，等我试了以后跟大家分享。我还买了2款粉底，我觉得大家应该是想要看粉底实测的。买了一个其实非常经典的是 Tarte 那个 Amazonian 的那个持久的粉底，我拿出来给大家看，你就知道了。是这个，这个大家肯定很熟悉吧？我买的色号是 Light Sand，我是黄调200，所以都是黄调200的一个颜色。这个会录粉底实测，大家敬请期待。还买了一个粉底是 Makeup Forever Matte Velvet Skin，就是哑光的，说丝绒质感的一个粉底。这个我买的色号是255，也是说是黄调200的，所以就买了一个。这个也是会录粉底实测。事实上，我接下来大概会有5支粉底实测，大家敬请期待。那个应该是我最喜欢录的一个视频类型，所以我知道你们也很喜欢，期待吧。我很喜欢 Drunk Elephant，翻译过来特别奇怪，叫做喝醉的大象，醉象。反正我很喜欢它的产品就对了。这个呢是一个精华，是一个长条的精华。我精华我发现快用完了，所以就买了一个长条的精华。这个是叫 Be Hydra Intensive Hydration Gel，是补水的一个精华，一个很长的一条补水精华。好，还买了一个面霜。我是不是买了很多面霜啊？我发现我是没有囤货就会心里不安的一个人。你看这个面霜也是 Drunk Elephant 的，这个事实上我也已经开了，就是试用了一下。它是包装是这样，它有个盖子，你要打开，然后这个里面是，你看，挤出来的。所以这个包装其实我没有特别喜欢，我就觉得这样子这个盖子上面会有很多不太好涂掉。那我先把手涂掉，不要浪费。Last but not least，我买了一个那个Laneige 的这一个唇膜，我之前有它的一个小的，我真的很喜欢，所以就买了一个大罐。这个唇膜
真的很好闻。好，那么以上就是我 Sephora 全部的购物分享了。现在去下单或者现在去店里买还是来得及的，希望你们喜欢，同时一定要理智购物啊，理智购物。嗯，大家拜拜。